说不了的是没有。哇哦！王老师在这个剧中特别好看，特别帅，特别美。焦老师的笑容特别的甜，跟我有些可像。王一博有缺点吗？你给我了一个微笑，我可不可以用一个拥抱？有啊，王一博撑伞啊，王一博滑板啊，王一博汽车店的老板娘。神魂颠倒，你的眼睛在笑，我望着就动了，毒药就快要受不了。你的声音在绕海带自动学大笑，我又在听见鸣枪，鸣枪。我们还要走很长的时间。秋天，飘雪的冬天，也许想着未来的事情太遥远，一起去环游世界也很难实现。当你出现在我身边，反正在我身上找这种成就感，你知道吗？我都不知道我为什么满意吗？每天劝你善良一点。好的哥，年龄比我大6岁，天天欺负我，这哥哥。王一博，你是人吗？每天扪心自问一下自己，你是人吗？我本来是很冷漠的，为什么会一下就被你的眼神打私下比我更潮，好不好？我原来是很聪明的，为什么有没有你自己心里有点数？我说快递直接帮你打包盒子不就好了吗？为什么要单？但是如果你去剧组的话，你也要快递员。哎呀，你们两个慢慢吵好吗？你明白我很独立的，为什么现在变得 oh no， 无法思考。我们还要去更大的世界。是开始了吗？我和你要去闻闻新鲜的春天，感受阳光洒满肩上的夏天，整个世界涂着金色的秋天，飘雪的冬天。也许想着未来的事情太遥远，一起去环游世界也很难实现。当你出现在我身边，就什么五彩缤纷，轰轰烈烈，风风火火，花天酒地的世界。